餐饮业的雇主比较关心的一个法律上的问题，是有关纽约市的带薪病假的相关条文。那一般雇主都知道，在纽约市，只要雇主有5个以上的 employee 员工，都有一年有40个小时的带薪病假。那他们可以用带薪病假来照顾自己或者是 family 医疗上面的 issues。那这40个小时是该员工开始上班之后120天就可以开始使用。这120天呢是指的是 calendar days， 而并不是120个工作天。有两种方法雇主可以选择，一就是以累积的方法，第二是叫做 front load。以累积的方法呢，是每30个小时，该员工累积1个小时的带薪病假。第二个方法是一次给40个小时。员工使用带薪病假怎么使用？哪些权利可以使用？他们只要累积了，只要有这40个小时带薪病假，他们一次可以全部用完。雇主不能够限制 maximum， 不能说你一次只能用8个小时，或一个次只能用12个小时之类的。但是雇主可以限制 minimum， 意思就是雇主可以说，如果你员工要请带薪病假的话，你一次至少要使用4个小时。For example， right？ 所以员工不是，那所以你避免situations like 员工迟到30分钟，然后他说我可不可以用带薪病假？另外一点需要注意的就是，雇主要等到员工连续请假3天才能够要求doctor 证明。在3天以内都不行，雇主就不能 ask exactly why， right？ 只能问他说是不是要请带薪病假， yes or no， right？ 另外一点就是雇主也不能够要求员工找到代替才能请这个带薪病假。雇主可以 ask， 雇主可以问说，哎，有没有人请你代班，但是不能够以这个代班来做一个请带薪病假的先前条件。带薪病假的薪资是怎么付呢？是需要在下一个 pay period 就付，就是当成是一般的薪水来支付，一般的工资付放时间。但是雇主不需要以overtime 来付，就是付他们一般的工资就好了。比如说如果一个员工他周一上到周五，然后礼拜六原本他 schedule，但是礼拜六一整天原本他应该是超时的工资，但是他礼拜六那一天请病假，还使用带薪病假，那雇主呢并不需要以 OT 的时间OT 的薪资来付这个带薪病假的薪资，就是一般的 regular hours， it's fine。另外一点就是员工也是 not entitled to， 如果他没有请假的话所能得到的小费，比如说他一天一个typical Saturday， 他的小费收入是200块。他请带薪病假的话，他没有权利去另外跟雇主或者是跟其他员工收这个200块的小费。